是的，你没有看错，童年爆红的阿 Sir 煮面竟然还隐藏了真结局。前段时间收到消息，据说这款游戏除了煮方便面，还有鸡蛋面，只有通过鸡蛋面才可以知道阿 Sir 煮面的最终结局以及幕后的全部真相内容。那么这个游戏到底是怎么玩的？两部游戏的内容又有什么变化？幕后结局又是什么样子呢？欢迎来到童年随缘计划，记得点3连和扩大实验经验，点点灯的兄弟们也记得点出的更友。首先第一部阿 Sir 煮方便面，2007年发布，算是相当古早了。游戏一开始就出现了一个小女孩，操作非常简单，加水烹饪，加面汤料，最后放入葱花和鸡蛋即可，就像现实中做饭一样。这些都是看起来简单，实际上难度不低，因为想要面的味道都一样，那就要把控好每一种配餐的时间，这样才可以做出超低无极高分面条，味道越好越稳定，我们赚的钱就越多。食堂有钱可以纳斯达克上市，开启连锁店，成为 CEO。游戏第一关的目标很简单，干够1万韩元即可通关。厨房的左上角分别是料包、葱、面饼以及鸡蛋，中上方则是计时器，必须在计时器结束之前卖出1万韩元，要不然你就无法成为下面线人。右上角是所得收入，中间则是煮面区域，右下角写着1碗面1000韩元。好家伙，这个价格这么离谱的吗？各位知道换算成人民币这是多少钱吗？最开始我并没有看游戏自带的教学，以为要同时煮4锅面端出去，导致不断的把锅给烧焦，直接成为厨房杀手了。而锅一旦烧焦就直接废了，什么也不能往里面放了，但只要点击一下就可以刷新成新锅。但很显然这样做是很浪费时间的，因为这款游戏的时间非常少，只要稍微失误一下就可能导致直接输掉，并且因为最开始不熟练，我甚至连鸡蛋、葱、汤包一个都没有加，直接做成干拌面了。所以也不要以为可以4个锅同时煮就能在规定时间内做完，实际上只会更慢，最后的结果就是一个个全部烧焦。就这样一直反复重开了很多次，我终于找到了通关这款游戏的心得，那就是做完一锅再做下一锅，不能着急，需要慢慢来，但速度依旧不够，只卖到了6000韩元。虽然失败了，但我也进步了。俗话说得好，失败是成功他妈。从最开始的0元到2100韩元，再到现在的6000韩元，找对了方法，接下来只需要锻炼手速和精准力就好了。说白了就是反应力，如果少放了汤料包或者葱或者面饼或者鸡蛋，这个时候拖到右边就会被视为不合格，锅烧焦后放到右边也被视为不合格，不合格客人就不会要，这种就卖不出去，因此又浪费时间又赚不到钱。所以想要通关既要快也要准。然后我就发现了一个诀窍，那就是加水的时候可以放其他食材，这样最能节约时间。前面的失误都是因为我一直在等一锅水完全加完再干其他的，导致浪费了很多时间，不过还是失败了，只拿下了5200韩元。那么能不能继续压缩时间呢？答案是有的，把煮好的面放到右边的砧板上，在面放到砧板上的过程中也能下菜或者加水，尽管间隔时间很短，但就可以大大提高效率。所以有面煮好就要立刻端走，如果先下菜再端走就会浪费很多时间。并且我发现加水也有后摇，趁着这个后摇就可以干其他事儿，比如下菜或者把面端出去。但很显然，虽然下面很好吃，可吃多对身体还是不好的，因为下面的营养和食材种类不够多。这个时候想要节约时间又想吃好喝好，那就可以在淘宝闪购搜索每天吃好，每天必得25元超大红包。因为最近秋冬季节大降温，加上工作劳累人又懒，导致我食欲大涨，就想点爆火好店，天天吃点好的。而且现在又正好赶上双11，可谓是buff减满呀。工作辛苦一整天，晚上下班之后还得做饭，感觉神器被掏空。为什么不能上淘宝闪购犒劳一下自己呢？里面的爆火好店各种菜品应有尽有，就比如我点的雁西湖炒菜、羊肚肉丝炒鸡蛋，3份有荤有素，才几十，2个人吃绰绰有余，加上超大的优惠力度，真的是吃在嘴里暖在心里呀。同时配送超时20分钟可免单，实打实的权益保障呀，低成本高权益，享受一顿深秋暖食。省钱的同时还得继续赚钱呀，不知不觉已经快6500块了，接下来就是8700块、9400块，离成功越来越近了。又重开一次8000分，又重开一次9600分，这次离成功只差400分。最后一次，你们有没有注意到右下角写的1碗面是1000韩元，但我每次只卖出了500韩元，所以我只有快和准还是不行的，完美也是通关的重要标准。而想要煮出最完美的方便面，那就要用最完美也就是最正确的做菜顺序。正确的下菜顺序是先加水，再放面饼，再放料包，等水沸腾后再放鸡蛋，最后放葱。面的质量决定要卖出去的价格，在600韩元到1000韩元之间。但我觉得这种方法不适合我，因为太吃反应和耐心。众所周知，我是一个没有耐心的人，所以我又钻研出了一套属于我自己的通关方法。出餐大于加水，大于下菜，能出餐的时候就出餐，能加水的时候就加水，下菜的顺序不用管，一定要在加水或者出餐的同时下菜，这就是手速流。最后一关单程30秒，够了吗？应该够吧。欣赏一下我单身22年的手速吧。
在成功通关之后，游戏便迎来了结局，但这并不是结束，因为我们只打完了方便面，游戏还有一个鸡蛋面版本。但当我搜到这个版本的游戏后，傻眼了。从封面来看，游戏几乎一模一样，进入游戏后看起来更是一模一样，唯一的区别就是贴图有一些变化，但很显然这可能是什么 bug 导致的。同样的韩语，一样的构图以及一样的玩法教学，都是在规定时间内卖出1万韩元，唯一的区别就是阿 Sir 煮鸡蛋面的画面更大，也就是分辨率更高，所以很简单了。方便面是更早版本，鸡蛋面是后来的版本，也就是方便面版本的终极优化版，看起来更大更好更美观，但真的仅此而已吗？为了找到真相，我还真的想尝试通关一下，可在真的通关之后发现，果然竟然真的是这样，这游戏竟然真的就是一模一样的，甚至连结局也一模一样。说实话，这种情况在整个4399也可以说是相当罕见了。最后还是尝试了解报，发现两款游戏确实相差无几，说什么另外一部阿 Sir 下面还有悬疑结局，那就肯定是假的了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但童年时期这样的阿 Sir 系列游戏还有很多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记得点击屏幕上的关注，键盘端的朋友们可以拿起遥控器简洁追更，或者打开手机端速度并源。本期关注过5000，3连过1万，下期揭秘评论点赞最高的阿 Sir 游戏的结局秘密。